来，毕竟是你闺蜜的私事儿，我跟张总就不先进去了。有任何情况随时喊我们。好。谁呀、啊？啊，你好，客房服务。我没就客房服务，你们走个房间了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们酒店现在有活动，给每一位情侣呢，呃，准备了一个高档红酒，免费送的。来了来了、啊。 真的是你！你给我让开！干嘛啊！我当然看你是谁，你们谁？我有那玩意儿，你信吗？都给你录下来，一块一块传过来。你他妈有本事，你手伸出来！都什么？我这手打都录下来。都给你们录下来，不许坏了！都给我来，给我来，给我过来！ 微微，萌萌你要相信我，这一切都是误会，是他，是他先勾引我的，他只是，他只是我奔向你这个终点之前偶遇的风景而已，是我一时鬼迷心窍，我最爱的人是你啊，薇。薇订饭，你算什么男人？你订饭。薇薇。薇薇你别碰他，渣男，混蛋玩意儿。 好了好了，别难受了啊！你这样回去把东西收拾收拾，我去跟你把家搬了。像这种渣男，早发现早离开，这是好事儿、啊。嗯嗯，好，那我先回去了，你别送我了。哎，那你拜拜你注意安全啊！我到家给我打个电话。嗯 张总，今天实在不好意思了，对不起，啊，是我们招待不周了，让您见笑了。你们俩、啊、不要这么客气嘛。为了朋友应该做的。小罗<乐>，<嘿>合作的事情我会郑重的考虑。牡丹是国内老字号的酱料品牌，确实也是我们在重点考虑的品牌。不过这次我们对无人便利店的产品的选择是格外的谨慎，所以啊。 要对几家公司着重的考察他们的综合实力。等我回总公司汇报之后，会很快给你们一个答复的。那我先谢谢您了。有任何需要，随时联系我。不要谢我，我要好好的谢谢恩恩。今天都陪了我一天了，辛苦了。不不，那是我应该做的。都这么晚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再见，您慢走。张总，拜拜。再见，张总辛苦了。 张总晚安。可真有你的呀，带着客户来捉奸。对不起啊，不过刚刚还是要谢谢你啊，老总。张总不说了吗？得我谢谢你。走吧。嗯、我下次就跟你一块儿来，不好吗？ 我今天忘了没有叫上你，对？哎，他俩怎么？等一下，我发现了一个超大的跨，回来跟你讲。我看得清清楚楚，两个人动作可亲密了。小楼总什么身份的人？无缘无故。 会跟个女人从酒店出来，直接下班在一起也不一定有一腿吧？太天真，年轻、哎。那个酒店啊，very g 高级，床啊又大又软，孤男寡女干柴烈火共处一室。<laughs> 还有更劲爆，我听说啊，曹雅是小楼总的前女友。<laughs> 这事建哥可以作证。啊、哎，他们仨在国外。嗯，哎，嗯。你不是在八二吗？我这不是想大家，给大家带点吃的过来。快快快，谢谢谢谢。啊，不行，哦，我刚好找你有事儿。我们合同定金的那个款项是不是在走流程了？呃，大约要什么时候啊？我们这小公司呀，跟这牡丹集团比不了，这最近手头有点紧。 好哦，那我明白啊。恩、呃、嗯是这样，你看罗总他刚刚上任，呃，我们公司又频繁的裁员，所以最近很多进度都被影响了。你们这个事儿什么时候被批下来，我还真说不准。助理<力>，嗯，这事儿你真得帮我。我们小公司，这拖一个月两个月，我们公司就得解散了。你难道忍心看着我露宿街头吗？ 不会的，不至于。我本人是真的帮不上你，但是我建议啊，你等楼总见完客户回来，亲自去找他谈一谈，啊，求求情。行，那我晚一点给他打个电话问问，啊，加油。那你快去吃吧。啊，那大家吃好喝好啊，嗯、谢谢你<好><好>拜拜。